为什么配方都这么难？这让我最压抑的事情。那我们来谈到小儿鼻窦炎哈。首先哈，鼻窦炎其实大部分的机转哈跟中耳炎是很类似的。鼻窦炎也是因为哈，一般来说也是因为病毒感染或细菌感染，在我们的鼻窦里面造成发炎，细菌也是在黏膜上面附着，然后一直都不会好。如果慢性化，就是一直都不会好。在讲到鼻窦炎之前，我还是要介绍一下我鼻子的生理的一个基础。你知道你想想看，我们每天都要呼吸很多空气嘛，那空气的品质不一定很好啊，有可能很冷，有可能空气很多灰尘，那可能很干燥。如果你想想看，如果我们没有鼻子了，我们鼻子是负责在调温、在调湿，然后再过滤一些灰尘。如果我们没有这个鼻子的这些功能，它做这些苦工，如果我们这些空气直接吸到肺部，这个大概10分钟后，肺部就开始水肿，大概就没办法呼吸了。所以我们要感谢一下，我们有时候有人会觉得好生气了，我的鼻子让我一直动。可是你要想说，换个角度来看，这个器官，它帮我们做了很多事情，然后它稍微表现不好，你就很生气它。即使它是一个做苦工的一个器官。首先我们要了解鼻子哈。那鼻窦炎是这样子，鼻窦炎有分做好几个地方哈，像这个是上寒窦，这是腮窦，这是额窦。那鼻窦到底是为什么要鼻窦？人为什么要鼻窦？一般现在认为说最有可能的一个原因是因为，你想想看，我们人的头是还蛮大的。如果说全部都是大，因为它这边是空腔嘛，是空气嘛。如果这空腔变成骨头会怎么样？你可能每次要转头都是要慢慢转，因为你的头会变得很重。所以鼻窦现在一般认为说，可能它最大的用处是让我们头部的重量可以减轻很多。你想看这些如果都变成骨头，你会怎么样？可能你抬个头都要慢慢抬起来，因为很重。好，这个鼻窦的现在认为可能它主要的存在的目的就是为了这个。那我们刚才有讲过说，鼻窦炎跟中耳炎本身是同样一个原因形成，它都是因为上呼吸道感染之后，病毒在这边造成水肿，让这个鼻窦开口没办法跑出来，额窦开口分泌物没办法跑出来，然后接下来细菌最喜欢跟在病毒后面。你去攻城略地以后，细菌就进来，就在这边持续发展，然后再变成说，持续都有一个黄色的地方，这个问题。大家可以想到，如果说鼻窦在这边发炎，为什么？还是一样，这痛。一个分泌物排不出来，大家最常遇到什么？会胀痛。所以如果说比如说这个上寒窦这边会胀痛，还会觉得说，牙齿好像痛，这边好像闷痛。如果是额窦这边会怎么样？那有时候有少数的病人，他是在蝶窦这边，就是最深处这个鼻窦这边蝶窦，他这边在疼痛。他会觉得，后脑勺会痛，所以大概就是有的人初期比较厉害，稍微发烧了，且或是说他分泌物很多，他说，类似我的擤黄鼻涕啊，我觉得喉咙后面一直有黄痰啊，这是鼻窦炎一直的一个症状，大概就是这些表现。好，接下来我们可以想象，他治疗的方式跟中耳炎也是一样，他也是用抗生素来治疗，但是医生也同样碰到一个问题，就是说，细菌它有抗药性，可能也是2、3指的患者，或是少一点他怎么样治疗，他也都不大会好。好，那医生常用的诊断工具，他可能会约在医院的医师，他会给他照 X 光片。这张希望不要吓到大家，这是 X 光片不是强调骷髅头。这是我们的眼睛嘛。如果说这边鼻窦有感染的话，大家可以看到鼻窦正常应该都是空气，医生可能会比给你看说。这个要学有临症，你看你这边有鼻窦炎，你可能看看回沙场说什么，就为什么这边有鼻窦炎？鼻窦这边正常是空气，这边是被很多分泌物塞住了。你看可以看到这边是糊糊，正常空气是黑色的，所以这边是有鼻窦炎的存在，没有错。有的医生会做那个电脑断层，电脑断层其实是一种现在的那个电脑科技发展出来在影像学的应用。那就是说，比如说我刚刚看到一个鼻窦炎的病人，可以看到这边有分泌物在这边嘛。
它就是利用电脑科技把影像学的资料比如说取这一面这个面出来给我们看，不断的从前面一直到后面，慢慢的一个切面一个切面，这样一个切面，把它取出来让我们看得到。所以在这个切面的时候，我就会看到，哎，这里有鼻窦炎因为这边是黑色空气正常，这边有鼻涕积在里面，黏膜都肿起来了。所以这个电脑断层主要是这样的。其实那个取用也不深啊，就是怎么知道说这代表什么意思？电脑断层常常都是从上面这样一个一个切片切，好像把骨头这样切一片一片，利用电脑的一个科技的一个分析你可以，或是说由前面到一直到后面这样一片一片切给你看。大家不管你以后碰到医生在跟你解释电脑断层的时候，解释胸部啦，解释肺部啦，解释内脏啊，其实都是一样。他是从上面一直到底下这样做一个一个切面来跟你解释，还是从前面一直往后面做一个一个切面跟你解释？大概就是这样子。好，那鼻窦炎我们刚刚有讲到，它的治疗是以抗生素为主嘛，但是就是有些病人经过这个治疗，他还是不太会好。所以我们还有其他辅助的治疗，就是喷一点类固醇喷剂，因为类固醇喷剂可以让那个我们的黏膜消肿，可能它就比较容易好。然后还可以给一点那个鼻子交感神经兴奋剂，就是说让鼻子比较通畅的药物，它可能会让我们可能会有点帮忙。还有如果有病人很痛，鼻子痛，大概就是这样子。然后有人会用冲洗的，但是有人也会问说，医生，我这个鼻窦炎不会好，我来冲洗好不好？一般医生也会说好，但是冲洗到底会有多少的改善率？我们的观察大概1-2成可能1-2成的人会觉得有点帮忙，但还是有8成多，他觉得没什么帮忙。这都是辅助性的治疗。这边会提到一个类固醇喷剂是否安全因为在座很多可能会有小孩子，他因为过敏，他现在过敏或是鼻窦炎，最常用的就是类固醇喷剂。类固醇喷剂主要的副作用我们都知道，类固醇就是美国仙丹嘛。那很多人因为像过去很多老年人，他常常不知道，然后就没有被告知，他就一直吃那个，疼痛一直在吃美国仙丹。刚开始比较好，后来他就变成胃溃疡骨质疏松皮肤变薄很多副作用都跑出来。所以那类固醇喷剂拿来喷我们鼻子安不安全？所以它会不会影响到我们的那个肾上腺的那个分泌物？因为类固醇最不好的地方就是它会压抑我们肾上腺的分泌，如果吸收到人体。但是因为现在的常用的类固醇喷剂，尤其是你在大医院拿类固醇喷剂大概有2-3种为主。现在厂商设计的剂型，它人体吸收率就是说你给它喷100%，其实它人体会吸收到我们血液里面，大概只有1%。它会这种剂型所以它人体吸收率很低。然后他们还在小孩子身上说，那我们来看这个类固醇喷剂，它喷3到6个月，在这个儿童身上会不会造成那个肾上腺的一个肿，就是肾上腺的分泌的被压住，就发现没有这个现象。所以从这些 paper 的数据来看，在儿童使用类固醇喷剂在治疗过敏跟鼻窦炎，我们认为是安全的。我们看到数据就是这样。这是在那个澳洲的那个他们西海岸的一个风景就谈到是今天很多人要来听的，就是小孩子过敏。小孩子过敏除了我们常常在流鼻水打喷嚏以外，它有时候会造成下眼睑这边的那个静脉回流不良，所以他会看到它有点像熊猫眼这种症状这是小儿过敏的其中一个附加产品。那我们来看首先我们来看说，为什么鼻子过敏？大家都会注意到，这个可能不用医生讲，鼻子过敏好像在现代人好像蛮多的，还包括气喘，也比我们以前很多。我小时候那时候，那我记得那时候很少，虽然有人过敏，可是其实不常碰到。可是现在过敏的小孩子真的多很多，他们有做过统计，这个不是大家的错觉，是真的。他的过敏大概比以前增加了5到10几倍，所以大概增加了10倍左右。所以大家第一个问题就是说，为什么呢？为什么过敏会增加那么多？为什么气喘会增加那么多？现在一般认为是说，有几个方面可以来探讨。第一是空气污染，这大家也可以赞成。那个空气污染真的，空气的品质经过工业化之后，
还有大家大量使用，大家都有贡献，大量使用这个机动交通工具，啊，还有等等啊，这空气污染是一个很明显的因素。啊，接下来，还有没有什么因素？其实，等一下我会大概提一下。其实还有包括我们吃的食物也是一个其中的因素。我举一个例子啊哈，我们我最近有去搜取一些资料哈，他说，比如说我们以前都吃，比如我们以前吃鸡蛋，我们都是放在地让它跑的鸡啊，那种鸡它会自己去吃很多虫，吃草，还包括让你吃一点饲料。但是这样饲养出来鸡，它生的鸡蛋哈，它没有给它做那个，让我们体内需要一些 omega 3跟 omega 6的那种脂肪酸。那 omega 3一般是抗发炎 ，omega 6可能是会让我们人体发炎。就它的比例最好不要超过最好不要超过1比3、1比4的。结果他们发现说，如果很自然放养的鸡，然后你拿鸡蛋来吃，它 omega 3就是说跟 omega 6，一个是阻隔发炎，一个是抗发炎的，它的比例大概是1比1。如果很自然放养的鸡，如果不是你用饲料这样大量饲养出来，你吃的鸡蛋可能可以达到1比15，就是说抗发炎的 omega 6的比例会很明显的高于阻断发炎的 omega 3，所以就是说可能就是还包括他们也做过动物的实验，你比较自然放养的牛猪跟那个圈养，你就把它就集中在一起，一直喂它饲料，这样出来的牛猪，它们的那个身上的那个 omega 3跟 omega 6的比例也差很多。所以有可能是，比如说我举这些事例，有可能是我们可能必须支持一些比较天然的方式、有机的方式，这些食物这些东西，还有我们现在可能吃的东西，等一下会谈到，因为包括我们吃的东西里面，很多东西所谓好吃的都是用酥油，就是那种氢酱油或是过分那个氧化的那些氢化油，其实那个都是对人体都是会造成发炎的一个其中因素，所以我们大概可以这样讲。还有肉类，如果说包括一些炸过，也比较容易造成人体的一些发炎，所以就是应该是这些啦。还有包括现代人的过分紧张，过分耗用自己的B群，如果没办法好好休息，然后没办法让自己的情绪保持在平稳状态下，我们会大量消耗自己的B群。B群状态比较低的时候，人体也容易发炎。所以应该是跟这些关系有关系，造成我们现在过敏的比例比以前要更增加很多。不过这个说来好像一大堆可是其实要做到也不太容易。好，那我们常常医生，所以我们现在我们医学是西医当然有它的角色，如果在外科上我认为它是很棒的一种医学。可是，在治疗一些慢性病的话，它变成受到很多限制，会有一种头痛医头，脚痛医脚的一种想法。譬如说，我医生就跟你讲，这某某某，你的那个过敏是因为有尘螨，我现在给你抽血，你确定是尘螨？其实的确，大部分的患者90%都是因为尘螨过敏引起的。那我们在我们这边发的比较少，有的人少数也会对这些动物毛发，还有霉菌等等，霉菌要稍微注意一下。如果这个人居住环境常常墙壁容易发霉的话，最好这个房间少住了，因为那发霉的东西还是长久会让我们过敏。所以医生就跟你讲说，尘螨，可是我们会反问一个问题这个尘螨是存在这个自然环境已经很久了我爸爸那一代为什么不会？为什么到我孙子这一代会？有没有想过为什么？其实是人类的体质变得过敏了，不能完全归咎于外来的尘螨这些东西的。然后大家也会常常问到，对不起，常常问到说，牛奶跟蛋。牛奶蛋但是这是要注意一下，牛奶蛋过敏的小孩子，因为是在2岁之前，如果我的建议是，如果验出来对牛奶蛋过敏的话，尤其是在2岁之前，因为肠胃道那时候还不是很发育很完整，最好如果验出来的话，最好能够避免，尽量避免。那海鲜这个也不用讲，海鲜主要是有人过敏就很明显，就是当然是要避免的，酒也是会。这是给大家一个概念。尘螨这下面这张图不要吓到大家，这是尘螨的图啦。尘螨它会藏在霉絮里面，看一下就好。其实尘螨在我们周遭生活里面很多啦。尤其是在台湾潮湿会比较多。
所以大家不要把它当做那种很恐怖，其实就周遭里面的一些寄生虫，而且就这些寄生虫，它治我们这些皮屑，可以反而是对环境是一种清道夫的作用。但是它会让过敏，一旦过敏的话，所以一般来说，如果有过敏的，尤其是在小孩子身上更有意义，就是说可能这个家里的一些最常见就是被单，他家里不适合用地毯，因为台湾太潮湿，并不适合用地毯。然后还有一些你的像这个窗帘，我们关这个窗帘，因为这种窗帘比较不会，就是厚布窗帘很脏了就要定期清洗。那个被单可能2个礼拜洗一次会比较好。如果对保持，如果这个小孩子过敏或气喘比较厉害，除湿机也是有帮忙，因为会让那个尘螨的霉菌不容易存在这个环境里面，会容易大量减少，所以是有帮忙的。还有生理调节，就是说这里包括说冲洗鼻子，有人会觉得比较好，因为他冲洗鼻子的时候会让一些过敏的东西会把它洗掉一些，有人会觉得比较好。接下来医生最常用，医生就是这个回家是你自己做的事情啦，医生能做的事情就是开药，然后最常用的即使现在的抗组织胺一般来说是相对蛮安全的啦，副作用很少。比如说我们常常用的，大家可以就上网看一下，其实大医院现在常常用这2种 ，Zyza 跟这个Allegra 这两种其实它对人体的副作用，除了少数会让人有点头痛，然后可能如果有的男性，尤其是老年男性比较容易有那个射物腺肥大问题，它可能会让少数比较有点影响，但是影响性也不太大以外，其实副作用并不大，所以大家如果吃抗组织胺，如果这个过敏很厉害吃的话，也不用把它当做牛鬼蛇神这样子，还算蛮安全。以一个抗组织胺说还算蛮安全的。然后最常用的2种那个类固醇的喷剂，就是 Avamix 跟 Nasonex。现在很多大医院，你如果去拿，大概都这2种，不是其他种。所以一般来说也都还蛮安全。我刚才有介绍过，它的那个对肾上腺的压抑其实很少，所以